国立屏东科技大学也要过百年的校庆生日了。还好我过去呢有保留日治时代人家送我的古地图，我知道屏科大最早的前身在日治时期就是个盟校，那它的创立呢是在现在屏东市的夜市那个地方有他们的校址，随着几度的过迁，我才有成就今天屏科大恢宏的校区，身为屏科大校友与有荣焉，也欢迎呢在校庆大家一起回到母校为母校争光，分享母校的光彩。屏科大100年了不起。